追求不断突破的拥有能力，也曾凭借着电影《心魔》赢得了中国长春电影节的最佳女主角。而大陆的电影已经在少林电影《我的少女时代》当中啊，饰演的男主角秦汉阳得到了影帝的热爱的对于生活得到一种精神粉色的真的是非常喜欢。接下来，让我们欢迎演员严丹成、造型师、设计师李云涛、演员孙善东、导演、编剧宋晓雯，欢迎各位。严丹成是中国电影华表奖获得者、中国电影红牛奖获得者，代表作品有《李保国》《遥远的承诺》等等。李云涛是大家比较熟悉的造型师和设计师，是第18到30届金鸡百花电影节的主造型师。孙善东凭借治愈系儿童电影《你热的完美夏天》出道，短短2年，他创作的作品有《异乡花谣》。